山东曲阜是反动阶级的圣人孔老二的出生地。远从汉代开始，历代封建帝王为了维护统治地位，都起助于孔老二的反动思想。他们在这里修建了规模巨大的庙宇，作为尊孔祭孔的圣地，供奉孔老二的亡灵。在全国批林祭孔运动的高潮中，曲阜人民和全国人民一样，群情激愤，斗志昂扬，狠批孔孟之道，狠批林彪效法孔老二克己复礼、复辟资本主义的极右实质。孔庙是历代统治阶级为了欺骗麻痹人民、宣扬孔孟之道的场所，是封建帝王维护其反动统治的精神支柱。可是，今天这所豪华的孔庙，孔老二后裔居住的孔府，以及埋葬孔老二的孔陵，无不落到人民手中，成了劳动人民进行阶级教育和批林批孔的重要反面教材。孔老二虽然早已尸骨无存，可是历代封建帝王都争相供奉他、吹捧他。这正如鲁迅先生所说，孔夫子在中国是权势者捧起来的，他们不仅修建了豪华的庙宇，还建造了这么多的妃嫔，为他歌功颂德、封官加爵。汉平帝封他为包城宣尼公，唐玄宗封他为文宣王，宋真宗封他为至圣文宣王，金元两代又封他为大成至圣文宣王。明世宗封他至圣先师，清代封他为大成至圣先师，蒋介石吹捧他为千秋仁义之师，万世人伦之表，真是层层加码，把孔老二吹到天上去了。什么万世师表，先觉先知，什么道大天下小，唯孔子之道，天下一日不可无焉。无非是孔老二所鼓吹的反动政治纲领克己复礼，符合了封建帝王的需要。所谓圣人，实际上是一个逆时代潮流而动的反动家伙。虽然反动统治阶级把克己复礼做成金字匾额挂在门上，但这早已是历史的沉寂了。可是林彪却捡起了这面破旗，在不到3个月内，林彪和他的死党连续写了4条条幅：悠悠万事，为此为大，克己复礼。孔老二克己复礼，就是要恢复黑暗残暴、用大批奴隶活活去为奴隶主贵族殉葬的奴隶制国家。林彪搞克己复礼，就是要把新中国重新拉回到半封建、半殖民地的旧社会，把沉重的枷锁重新套在劳动人民的头上。尽管统治阶级把孔老二抬到了吓人的高度，但是劳动人民和历史上代表先进思想的人物都是反孔的。当时奴隶起义的领袖柳下直痛斥孔老二是不耕而祀、不知而依的寄生虫，是摇唇鼓舌、善生是非的反动政客，是好面育人亦好废而毁人的两面派。孔老二为了挽救奴隶制的崩溃，四处游说，到处碰壁，被劳动人民指骂为丧家之犬。这个条伟人高唱的爱人就是杀人。在曲阜
原来鲁国故城的旧址上，我们找到了孔老二当年杀害革新派人士邵正卯的地方。这个一向宣扬仁义道德的孔圣人，把邵正卯推出古城的南门，杀害在两关之下。邵正卯是被杀死的，滚滚向前的历史潮流却无法阻挡。孔老二的后代衍圣公们也沿袭他老祖宗的反对犯上作乱的旨意，勾结官府，对历次农民起义进行了血腥的镇压。这就是孔府伙同官府镇压白莲教农民起义军的密报，使教军遭到惨重牺牲。据碑文记载，被难民人3万有基，尸横遍野，血流成河。见白骨累累，如山堆积。中国历史上每一次农民起义，都给孔孟之道以无情的打击。农民起义不仅以他们的造反行动否定了孔孟之道，而且还多次对孔老二进行直接讨伐。在这块成全礼记碑上，就记载着明朝正德6年，刘六、刘七统帅的农民起义军冲进了孔庙。这些造反的英雄们敢于冒犯圣灵之地，偏在圣殿喂马，把统治阶级称为金科玉律的四书五经统统抛进了污水池，表示了对孔老二的极大蔑视和反抗，显示了劳动人民的伟大力量。正如毛主席所说的，你们看几千年来那些封建皇帝的城池宫殿还不坚固吗？群众一起来，一个个都倒了。到了近代，太平天国起义军控制孔丘之书多错，对孔圣人进行无情的鞭挞。五四运动猛烈冲击着一切旧思想、旧文化、旧礼教，第一次喊出“打倒孔家店”的口号。在尊孔与反孔的斗争中，不管刘少奇怎样步封建统治者的后尘，遭到屈服，重演朝圣的丑剧；林彪阴谋篡党夺权，复辟资本主义；终究叛徒集团暴跳如雷，大骂我们批孔，向孔老二的亡灵行扬礼。但是历史是无情的，孔孟之道挽救不了剥削阶级的灭亡，剥削阶级也挽救不了孔孟之道的破产。今天，广大工农兵群众就在这块曾经被认为神圣不可侵犯的圣地——孔庙的大殿前，愤怒批判孔孟之道，声讨林彪想当皇帝，效法孔老二搞克己复礼，行灭国、议绝世、举义民，妄图从根本上改变党的基本路线和政策，建立林家法西斯王朝的罪行。批林批孔是一场坚持马克思主义、反对修正主义的政治斗争和思想斗争，是全党、全军、全国人民的头等大事。我们要在斗争中认真学习马列主义、毛泽东思想，加强无产阶级专政，巩固和发展无产阶级文化大革命的伟大成果。在以毛主席为首的党中央的领导下，把批林批孔的斗争进行到底。
是孔老二后裔居住的地方，坐落在曲阜县城。这一道道的黑漆大门，这层层叠叠的厅堂楼阁，说明它不是一个一般的地主庄园，而是一所显赫的贵族府邸，是一个拥有种种司法特权的世袭小朝廷。但是对劳动人民来说，孔府是一座吃人的魔窟，是人间地狱。让我们揭开圣府的金字招牌，看看它是什么道德圣人家，实行的又是什么仁政德治。这就是当年摆在圣人家大堂上的各种刑具。过去对犯了孔府家法族规的人，他们就可以自行传讯和断节，可以随便抓人打人，还宣称皇帝赐给的虎尾棍和金头玉棍，用它打死人不偿命。圣人府上的杀人凶器，说明孔老二的仁者爱人只是对奴隶主的，而对广大劳动人民却只是血腥的残害和屠杀。孔府从北宋仁宗赐给孔老二后代以世袭衍圣公的封号后，又称衍圣公府。这是清朝皇帝加封诏命。清朝皇帝赐给的一品官红顶子和一品凤冠。历代封建王朝赐给衍圣公许多特权，其中最重要、最有利可图的是卖官特权。皇帝给孔府的40个官位，可以由其任意出卖，这就是当时卖官的档案。孔府遵循他老祖宗的复辟之道，当末代皇帝宣统要复辟时，孔府连着发出12封贺电，这是当时的电稿。袁世凯授予孔府的勋章，大军阀张宗昌送给孔府的宝剑，人民公敌蒋介石发布的保护孔庙的命令。这个万恶的圣人家，是维护历代反动统治的封建堡垒，也是近代中外反动派的帮凶。正如毛主席所指出的，帝国主义文化和半封建的文化是非常亲热的两兄弟，他们结成了文化上的反动同盟。西方帝国主义分子、东方日本军国主义分子，统统成了圣人府上的座上客。日寇侵占青岛守备司令官送给孔府的香炉，而孔府向侵华日军军官发出请帖。当孔老二的子孙与双手沾满了中国人民鲜血的日本法西斯分子一起大摆人肉宴时，有多少中国人民惨遭日本强盗的屠杀？有多少饥寒交迫的佃户人家扶老携幼逃出家门？在那暗无天日的年代，衍圣公府的奴仆们所遭受的苦难更是血泪斑斑。
中国封建社会历史最长的大地主庄园，是打着所谓继圣招牌，对历代劳动人民进行巧取豪夺、残酷剥削建立起来的。洪武最盛时期所霸占的土地多达100万亩，遍及山东、河北、河南、江苏、安徽5省。下面看到的这片孔林是埋葬孔老二的坟地，就占有3000亩。而这些土地是哪里来的呢？是假封建皇帝之手进行掠夺、霸占和强行圈用的。3堂6厅中的管沟厅和百户厅，就是专门对广大佃户收刮租税钱粮的机构。在名目繁多的户人中，有姓户、渔户、酒户、洋户、打扫户、推兵户、礼乐户，甚至还有他家死了人抢获别人来哭的逃丧户等等，不下几十种。一经指定为户人，便失去人身自由，而且要世世代代承袭下去。看了这些斗秤，该想起多少心酸的事啊！那时向孔府交租，真是过一道门槛，剥一层皮。过去孔府宣扬姓孔是一家，可是每一家姓孔的债户都少交不了1分1厘。当年佃户村贫穷的景象，是对孔老二的富民利民的有力批判。过去707村的佃户们世世代代饱尝了孔府剥削压榨之苦。今天大队党支部书记孔繁振说：解放前我们这个西东西啊，是孔府监护村。我们这个村里有个人有修缮户，有这个蔬菜户，有这个打杂户，有这个水化户。我们这个村庄是吧，在孔府这个剥削压迫下，受的苦最大。孔繁振同志说，当年孔府打着仁义道德的招牌，用姓孔是一家的口号来欺骗群众。可是孔府对姓孔的佃户丝毫不讲仁义，同样进行敲骨吸髓的剥削。他们代代收租，咱们辈辈交租。一个孔字2个阶级，亲不亲阶级分。他是搞这个科技福利，是吧？邻人呢，就是搞资本主义复辟，是吧？来这个重新啊，我们收了他的税。我们广大贫农一定要坚决斗到底去了。我们要高举革命的平大旗，要狠狠的是吧？领导出来。在声讨林彪和孔老二的批判会上，洪庙村老佃户任德利说：解放前，我家兄妹5个，卖走5个，父亲给饿死了，母亲也逃出家门。老佃户赵宇昌说：林彪和孔老二步的是害人理，走的是害人路。秦德昌说：我父亲饿死了，娘带我走1000庄过100户，逃荒要饭。石存友说：我家祖辈辈是推兵户，孔府热天守着冰块凉快，哪管我们的死活。宋帝英老大娘说：俺靠丈夫给孔府当推主手，日子过不下去，不到1年，俺卖了3个闺女，爹娘哭得死去活来，心像乱刀子割一样。街坊兰说：我5岁就当了童养媳，婆家也跟俺一样穷，1年到头7尺肠子，饿得哭啼啼，引起半边天。1963年，村里刚来一股资本主义复辟妖风，说什么妇女当家，墙倒屋塌。可我们就在寸草不生的泗水河边移树造林，把一片荒沙滩变成林海果园。如今
不仅妇女当家强味道污秽他，而且向阳春变得更加欣欣向荣了。这不是一个佃户村的变化，在党和毛主席的领导下，在全国广大的农村早已换了人间。解放后24年，胜过历史上的2400年。夫子门前文盲多，这是解放前曲阜的真实写照。而今天，全县仅中学就有57所。过去孔老二骂学生务农为小人，今天的学生恭恭敬敬地请老农为教师。这里是毛主席在《中国农村的社会主义高潮》一书中写过暗语的陈家庄大队。大队党支部书记陈以梅同志正在和社员一起学习批林批孔文件。毛主席在当年的暗语中指出，社会主义比起孔夫子的经书来，不知道要好过多少倍。陈家庄的巨大变化，充分说明这一论断是伟大真理。孔老二的经书尽管流传2000多年，但劳动人民仍然那样贫困。正如鲁迅先生所指出的，孔夫子曾经计划过出色的治国的方法，但为民众本身的却一点也没有。只有社会主义能够救中国。解放前，陈家庄亩产只有几十斤粮食；文化大革命后的今天，亩产达到1500多斤。事实说明，社会主义确实是前无古人的。在批林批孔斗争高潮中，曲阜广大贫下中农牢记党的基本路线，狠批林彪克己复礼的反动纲领，坚持继续革命，在社会主义大道上奋勇前进。